從前，在一個靜悄悄的村子旁，有一口老舊的井，裏面住着一隻名叫青青的小青蛙。青青每天在井底蹦來蹦去，覺得自己的小井就是全世界。井裏有清涼的水，幾片浮萍，還有偶爾掉下來的小蟲子，青青覺得生活美極了。一天，一隻小鳥飛到井邊喝水，瞧見青青在井底開心地唱歌。小鳥好奇地問青青：你為什麼總待在這小小的井裏啊？外面的世界可大啦，有高山、河流，還有無邊無際的天空。青青瞪大眼睛，搖搖頭說：不可能，我的井就是全世界，哪有什麼比這兒更好的地方？小鳥笑着說：你這是井底之蛙，只看到井口那麼大的天，要不要跟我出去看看？青青半信半疑，但好奇心讓他鼓起勇氣，順着井壁爬了上去。到了井口，他傻眼了，眼前是綠油油的草地，遠處有連綿的山丘，頭頂的天空藍得像一塊大寶石，雲朵還在輕輕飄。青青驚得嘴都合不攏，哇！這世界真的好大好美。小鳥帶青青去看奔流的河，開滿花的草地，還讓它嘗了甜甜的野果。青青這才明白，自己的井雖然舒服，卻只是世界的一小角。他開心地對小鳥說：謝謝你，我差點就當了一輩子的井底之蛙，以為井底就是全部。從那以後，青青常常爬出井，去探索外面的世界，還把見聞講給井裏的其他青蛙聽，鼓勵大家勇敢走出去看看。